造访位在南投信义乡的双龙瀑布，需要将车辆停放在双龙桥旁的停车场，再转搭乘接驳车进入部落。现场不提供售票服务，请提前上网购票。接驳车大约要开5到10分钟。抵达下车处，再步行至七彩吊桥。向站务员出示购票 QR Code 证明，凭手章候车。园区贴心提供65岁以上长者专车，到距离吊桥更近的地方下车。部落有嫁女儿分猪肉的文化，用来联系家族情感。上坡走500公尺就是吊桥入口。一旁的天使栈道从2021年底就封闭至今，有些可惜。吊桥旁有洗手间，双龙吊桥的峡谷景观很壮观，全长342公尺，来回大约只需要20分钟。左侧是水源吊桥，用来饮水。吊桥走起来很平稳，末段呈阶梯向上。瀑布水源来自骏大山系，据说921后形成上下两节，下层落差约80公尺，上层约30公尺的双层瀑布。往石板屋方向，因为有倒木，放置了安全锥提醒。石板屋是原住民传统技艺，用一层层页岩堆砌而成，坚固耐用。
但上头的板檐已经破损，里头也堆满杂物，缺乏维护。往上行，本来可以通往天使栈道，呈 O 字形环绕，因为无人整理，沿途又有许多倒木，所以不建议游客前往。我们决定原路折返。罗氏岩附木的果实可以作为盐的替代品。博坎上有好多紫珠，回程我们绕部落散步。可通往吊桥的水圳步道也禁止通行。圣保禄天主堂周六没有开放。教堂外的博坎有布农族传说浮雕。步行至下车接驳处，大约花了10到15分钟。要注意上下车是不同位置，顺指标走。我们一共走了半个小时，才到回程上车处。若是天气炎热，可要留意补水。